他们还未到合法的打工年龄，却经受超强度劳动。晚上回去睡觉，睡到三更半夜，抽筋，抽筋很厉害啊，差不多每一个人都是。他们没有劳动合同，权益受侵害是无从诉说。没有休息日，他有些车间就会休息，有些车间就不会休息。我们那个车间从来都没有休息过。工作环境恶劣，花季少女因为暑期打工丧命。大病例的老医生开出来就是病毒性脑炎，肯定就是从那个叫现在油漆啊天拿屎那个引起的。赢价供酒特约之设备能见度，由赢价供酒20年赞助播出。大驾光临，喝赢价供酒。珠三角地区是中国经济增长速度最快的地区之一，和这个速度共同增长的是当地对于劳动力的大量需求。当民工荒成为了普遍现象之后，未成年的学生暑期工渐渐形成了一个庞大的群体，他们抱着各种各样的目的走进了工厂，有的希望能够赚取生活费，有的希望能够锻炼自己。然而当他们的身影活跃在不同车间的时候，却往往会遇到各种各样的问题，比如说不签劳动合同、劳动强度过大，又或者是说遭遇到中介公司的欺骗等等。刚刚满16岁的梁晓文就是这其中的一员，他本来希望通过自己的劳动来赚取高中的学费，然而在工作仅仅开始了5天之后，他便永远地离开了这个世界。在广东茂名一户居民楼里，我们见到了梁晓文的父亲梁平，他刚刚领到了女儿打工获得的工资，一共是135元。1996年，因为一场意外，梁平下肢瘫痪，家里的经济状况急转直下，梁晓文的母亲不得不外出打工支撑这个家庭。而这次晓文的去世，对于这个家庭来说，更是雪上加霜的打击。很懂事的，很懂事的，在家里很跟他妈、跟我、跟弟，他经常就安慰，跟他弟说，叫他用功读书。家里又穷，你自己发奋，要努力读书考大学。我姐你又读完高，我搞高中能好上大学就读，爬不上读完高中我就去打工，就像说的读完高中去打工，赚钱给你读书，就是说这个话。照片上的女孩就是梁晓文，因为家里困难，梁平把女儿送到了自己哥哥家寄养，只有在周末的时候才跟女儿见上一面。中考结束后，他没有告诉家里任何人打工的打算。6月26日，梁晓文考完中考后的第三天，梁平却接到了女儿从500公里外的东莞打来的电话。我他就将那个在东莞厂里打工的事情跟我说，我怎么你现在这个年龄去打工啊？我就直接问他的，我告诉你，你现在没有身份证，你年龄都不够你打工的年龄的。他就说没关系的，你学校大队的，他说学校大队的，不是是一中大，我都不清楚的。他说学校大队的，还有那个老师在哪里，叫我放心这样讲的。可是梁平却放不下心，因为刚刚16岁的女儿在此之前从来没有出过远门，更别说独自外出打工。其实和晓文一同去打工的还有梁春梅、梁雨萍等20多个同班同学，他们都是在当地的一所华南机电工程学校的组织下去的。到了东莞，晓文和梁雨萍被分配上夜班，不到一个星期，晓文患上了感冒。我有一次我看见他喝那些就是冲了那些感冒冲击那些水，我说你的水怎么黄色的，他说他感冒了。那他当时有说过想休息或者是想请假这样的吗？没有，他很勤劳的，我觉得他不会请假了。梁晓文一开始认为自己能挺过去，可是第二天感冒加重了，他向班长提出请假，却遭到了拒绝。不仅梁晓文，他的另一个同学梁春美此时也有相同的遭遇。我跟班长说，就是我那一条队的班长，
我说我病了，我要去看病。他说不能让我请假。他说第一天我要他，第一次我要他请假，他不给我批假。后来呢，到了第二天快第三天吧，我实在忍不住了，我还去向他请假。他说可以呀，那么你今天就要加班，加到11点多，今天的加班费就没有。到了7月7号晚上，梁晓文差一点就晕倒在了车间里。到这个时候，班长终于批准了他去休息，可是晓文的病情急转直下。同学们找到了当时的带队老师龚老师，得到的答案却是没有钱。这时同学们不得不给晓文的家人拨通了电话。7月9号就打电话，就是不是我女儿打电话回来的，就是那同学打电话回来的，说小文有病重，好严重，就叫他爬进去。后来我大哥就，我还有那个，还有两个，就是我大哥两个女儿在东莞打工，就是叫他两个女儿，我大哥两个女儿，两个女儿去中午就到那个厂，进商场那个厂啊，那个厂那就去找。接小文的就急救病的。梁晓文在家人的照顾下住进了东莞的一家医院，住院期间一直高烧不退，医院也查不出原因。梁晓文的大伯梁生此时也赶到了东莞。当时到的时候，看到小文他已经是病的是什么样子了？相当厉害，乱说话什么东西？乱说话就是发高烧嘛，吸食道嘛，不就那个很厉害，一天要打6瓶那个饼口单巴，饼口单巴。都要2870-3000块钱一瓶一样的。因为事发突然，梁生一家在东莞又无依无靠，承担不了昂贵的医药费。梁生想到，既然人是在工厂里生病的，那么工厂应该负担起责任。12号、13号、14号我到那个厂了，我说那个你们变得很厉害了，我就跟着老叔说，老叔那个没什么答复嘛，你叫那扩奖了、啊，扩奖的时候全都扩奖来啊。扣人的时候，这个东西与我们没有关系，这样子你要找老叔，这样子啊。梁生又找到了当时带队的龚老师和钟老师。老师有你说没办法的，就这样讲啊。就他就我说怎么样，你要拿钱给他医看病啊。在1周多的时间里，梁生来回在医院和工厂之间奔忙。就是怎么？那病的时候啊，水都不舒服，医生拿钱出来给他又这样。因为交不起住院费，一家人只好在18日晚上10点连夜将昏迷中的梁晓文从东莞带回了500多公里外的茂名市人民医院。19号早上3点钟才到茂名的，一到茂名就那个叫那个那个激情室。急诊室我们是急诊室，那时候就医生一看，把那个病情一看，就把那个死亡通知书写下来，病危通知书不是死亡的，病危通知书写下来。医院最后给出的诊断是病毒性脑炎、继发性癫痫、肺炎。此时晓文的脑神经已经被破坏，就算能保住性命，以后也无法正常生活了。当天下午，梁平的最后一丝希望也破灭了，医院这一次发出了死亡通知书。最后记得最后见我见你儿子他没有死的时候，就见而且是他现在还有考试，紧张复习考试，考试的时候就是星期六星期天回来我这里嘛，我跟他的都跟平常一样就聊天的，叫他认真复习，复好试，复好考试，认真考试，考好试就是说的，没他都就一直都没有说的，没得说到那个厂里打工的，那没有说。晓文死后一个月，梁平帮他领到了初中毕业证书，可是晓文自己却再也看不到了。晓文在短短2周的打工期间为何会如此病重，这中间到底都发生了什么，这些学生在打工期间经历的又是怎样的生活。面对女儿的突然离世，梁平怎么也无法接受，
他说女儿的身体一直很好，在学校体育比赛中还得过奖励，怎么会劳动几天就生了病，而且一病不起呢？通过询问其他同去打工的同学，他了解到小文在那里经历着恶劣的工作条件和超强度的劳动。每天上班时间就是11小时、12小时，有时候12小时、11小时，还是夜班。我是正常的人都不能受不了。我本来我老婆又是上班的呢，又是工厂上班，我就是在厂上班的呢，上夜班又上夜班。你又是那个超时工作，那个一个没年龄，没有年龄，还有16岁的那个女孩，那个上奖还没成熟的时候，她肯定是承受不了的那个工种的。我大人都承受不了的，不说那个小孩。那么这些15、16岁的学生到底在什么样的环境里工作呢？和梁小文一同去打工的梁春梅和梁雨萍给我们讲述了这一切。梁春梅上的是白班，每天从早上8点工作到晚上8点，中间两次休息和吃饭的时间加起来不到1个半小时，而且在工作的时段里，他们连坐的地方都没有。操作必须要上的，他那个流水台呀，反正有这么高吧，就是这样子，我们不能够坐的，它很宽的，对面和前面都有，必须要站着才能够坐。老员工也是吗？对，每一个人都是，你站得很辛苦啊，脚底板也硬了。晚上回去睡觉睡得3更半夜，抽筋很厉害啊。差不多每一个人都是，我们那些在宿舍里的同学，每一次睡到3更半夜都喊救命啊，这样子。脚底很酸很硬又抽筋。那个时候怎么办呢？那个时候如果你的同床就是有两个人睡嘛，如果你能叫醒同床他帮你游就游吧，如果他睡得很死的话，你就自己一个人在那里喊吧，在那里抱着头在那里哎哭吧，因为抽筋的话僵硬了，脚不能动了，很辛苦的。梁雨萍一开始和小文一样上的是夜班，从晚上8点到第2天早上8点。10点的时候休息10分，3点的时候休息10分。休息的时候大家都做什么？就喝水的喝水，去厕所厕所，坐在地上坐地上。干嘛要坐在地上？因为他没凳子，大家都站得很累啊。你自己觉得上白班辛苦还是夜班辛苦？夜班。为什么？要熬夜睡啊，而且你困了又不能睡。那很困的时候怎么办呢？很困的时候我上夜班的第二天晚上我很困了，我在那里睡了一下就被那个主管骂了。学生们每天都要在这样的条件下工作10个小时以上，在这样高强度的劳动下，他们不仅保证不了足够的休息时间，工厂给他们提供的饮食也不足以支撑他们的体力。我们差不多每天都去摘呀，就蔬菜那些肉，他有些肉会伴着那些菜一起炒，不过呢他扫给我们的时候有时会有，有时就会没有。我们每天都有3样菜3菜1汤，还有饭这样子。刚开始的时候吃不饱，因为那些饭很硬，不过后来慢慢就习惯了。不过饭我们是不会吃很多，菜也不是会吃很多，就是少汤块粥。他们在放在厅中间，放厅中间任我们扫的，你想吃多少就吃多少，没人管你的。这样那些菜很辣，而且那些饭很硬，我们通常都很少吃那些。他扫到给我们，我们就没有吃到一半就倒了，然后就去扫粥啊或者扫汤啊这些。最糟糕的还是恶劣的工作环境，梁平怀疑正是工作中产生的有害气体导致了小文生病。因为同去打工的学生在身体上普遍都感到不适，生病的不止小文一个人。
肯定就是从那个就是那油漆啊，油漆啊，天拿水那个引起的，肯定引起的。他就问砸那个床，他说这是打磨砂，就他就不是喷出，其实啊，他一样在哪里的喷出，那去又去哪里的那打磨砂，肯定有污染。我好像干了这个工作之后就得了一些病，支气管炎、咳嗽，跟呼吸道有关的。就是在这干了之后才有。对。就感到很不舒服。什么时候开始有这种反应？之前是感冒，后来呢，有一天下雨，我衣服湿了，我就用那个吹衣服，吹呀、啊、吹，然后到了中午就开始感到不舒服了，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的。就是坐着坐着好像头很晕，那是什么？头有时又很痛。什么时候才好了这个病？转为了白斑的一个星期后。像你的同学里头，当时工作的时候生病的多吗？都有点，就是一开始和我宿舍呢，就是我还有另外一个人上夜班，他也发烧，而且看病也不能好，然后他就不做了，就回家了。他发过一次，还有一些男生也感冒过。那像那种生病了中途回家的，他们能领到工资吗？不能。超时工作、恶劣的生活条件、污染的工作环境，这一切在学生们进入工厂之前都是没有想到的。家长要知道时候肯定不给他，可能其他同学的肯定有去知道，知道那是那个厂啊，就是那学校技校，他说超时工作啊，11小时要加夜班啊，加时啊，肯定都不说。就是那个，就是蒙骗过去的。东莞每年又有多少这样的暑期工？工厂为何要大量雇佣这些未成年人打工？到底又是谁把这些学生送进工厂的呢？8月9日，东莞市劳动部门在一次检查中发现，全市34家企业共招用学生暑期工2000多人，16家企业招用未满16周岁的童工38人，梁春梅就是其中一个。到记者采访他的时候，他还没有满16岁。那么他是怎么进入工厂的呢？我的户口簿是11月27日嘛，那听说7月之前的就可以去，我是11月的嘛，不能去。后来我们班同学就拿我的户口簿，去照相馆那里改嘛，将11去掉一个一字，所以这样子我就可以去了。那么工厂对此又是否知情？我们联系上了雇佣梁春梅的普生集团有限公司的负责人。像当时你们就是雇这些学生的时候，你们了解他们的实际年龄吗？实际年龄的话，介绍带来的大概全部都我都看过，但是呢，他因为他说没有那个身份证嘛啊，因为一般的是体现上去看他身份证，那个一般的话他都是拿那个户口本的复印件那些过来的嘛，因为中国大陆的话很多都身份证是没有什么麦办的上来，包括现在很多人家要换那个第二代身份证嘛，比较麻烦一点嘛。对于学生们来说，这是一个既能锻炼自己又能赚钱的机会，而实际上这些学生打工的价格远远低于市场价格。就是是不是雇佣这个学生比雇佣就是熟练工种的话会便宜一些？便宜啊，怎样讲呢，也不会便宜了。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如果是算起来的话，也差不多。不过呢，就是说他呢，学生来到这里的话，那就刚好很多工厂这段时间都是旺季。旺季，因为你说淡季了之后呢，就对吧？人工厂也要减员的嘛，对吧？你作为一种补充而已。给你们的工资是多少？我在那里干了23天，一共领了714块。他们是这样计费的，每个小时呢就3块。
按照劳动法规定和东莞地区最低工资标准计算，每小时工资至少应该是4.12元。加班非零制，加班一个小时就3.5元这样子。我们每天都干正班8个小时，加班的话就看特殊情况，有些车间不同的，他们加3个小时、4个小时、5个小时的也有，这就看情况而定的。按照规定，加班则应该是普通工资的150%，双休日加班则应该是2倍。这些对于暑期工来说都是不敢奢望的。没有休息日，他有些车间就会休息，有些车间就不会休息。我们那个车间从来都没有休息过。就周六日跟平时一样。对，跟平时一样，没有休息过。我们也跟班人，我们也说过嘛，我们也说过要休息，但是我们的产量达不够，不能够休息。别人的产量都超了就可以休息，我们都看着别人休息，我们就要在那里辛辛苦苦的工作。正是这些廉价的暑期工们夜以继日的工作，确保了工厂利润高速增长。普申集团行政科长廖宪文接受记者采访时坦言道，用这样的价钱在短期内招到上百名熟练工人在东莞是不可能的事儿。而华南机电工程学校正是看中了企业的这种需求，才主动找上了企业。你像你们一般跟这个带队老师是怎么联系上的呀？带队老师啊，不用啊，他一个很多渠道的，一到了每年的啊4、5、6月份之后，他们都会有人上门的。哦，他们主动来找你们。那肯定了，我们哪有这么多时间去找他们的这么多学校，对不对？那除了就是还有中介的，中介也会打电话来的，他们都会打电话来，都会这样子的嘛。这次主动联系普申集团的华南机电工程学校，我们只能通过这张名片来获得一些信息。它自称为中国模具工业协会教育培训基地，开设了机械模具、模具钳工等8个专业。这张名片是梁小文的家人在他毕业的茂名十一中学门口拿到的。他们说，这个自称是华南机电工程学校老师的人，当时就在门口散发这种名片，来组织学生集体出去打工。学校的话，他有老师带来的话，我们一般都会相信的。嗯，不同的是黑工来的，对吧？他们都有家长的，帮他总签名的嘛，有些带着允许他们来的嘛，对吧？嗯，也不是从那种贩卖人口那种，我们一般都会去查，查不了这么多的。嗯。如果他拿了他合法的证件，比如说是那些学校那些南劳动局部门发给他那些营业执照啊怎么样，给他拿过来，对吧？我们就 OK 的啦，不可能是要去查一下，我看没有哪一个做得到的。除了企业能通过压低工资从暑期工身上赚取更多利润，把学生们送进工厂的中介组织也能从中获得巨大的利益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们只知道是去深圳，那个工厂是电子厂来的。后来我们去的那天晚上，他又改变了地点了，说去东莞。我们大家都说是不是骗人的，有很多同学都不相信。后来那边他老师啊，带队的老师就跟我们说去东莞的。之前呢他说要交100块介绍费，现在改回80块介绍费了。不之前的车费是80块啊，不过介绍费减少了20块，但是车费又加了5块，就85块，一共就165块。据了解，在当地介绍打工的中介费用一般在一个人80到100元之间。除了向学生收取中介费，这些所谓的带队老师还要向工厂收取管理费。老师的钱是管理费，我是要给，就是他因为签合同之后，他要负责那个管理学生的日常生活啊，还有跟如果学生有什么问题啊，跟我他请假啊，还有小学生要急工的话，他帮他办一些那个相关的手续啊，还有如果是班组长的话，跟他沟通有问题的话，找老师来协商协调啊那样子的嘛，只有给管理费给老师，但是按一个月是800块那样子的。而根据学生们的反应，他们所得的工资最后还要被带队老师扣掉一部分。我们去的时候听了很多传言，说我们可能要扣伙食费，如果不扣伙食费的话，那么我们的加班费那7.5元就要给老师。
加班费和正班费一样，也是3万块钱。我后来我问老师了，他说我们的保底工资是多少？老师说我们没有保底工资的，是厂里面直接发工资给我们的。之前去的时候他就告诉我们，我们只有824块工资，可是到了厂里面那边的工资，他的资费又开始变了。但是这些所谓的老师，除了从双方赚取各种费用外，不能给暑期工带来任何权益的保障。我们没有签合同，是校长帮我们签合同的。这个问题我问过老师了，老师说他也没有机会看合同。我说我们来的时候为什么看合同？老师说我们也没有机会看合同啊。他这样子说，合同就只有校长和厂方的领导人知道。一旦有事故发生，暑期工的境遇更是无法预料。小文出事之后，和梁春梅一样，未满16岁的5名学生被送回了茂名。有因为小文出事以后，有律师找过我们，所以呢，工厂里面的人知道了吧，就查我们的年龄，怕我们又说什么，要把我们送回去。他这样子跟我说，我们说我不想回去啊，因为我舍不得这些同学。他说，如果你不回去被劳动局发现了的话，就要罚10万块，到时候我们老师是不会保送你出来的。他这样跟我说。我要打电话回家，他说不可以，我要跟他同学说再见，他不让。他说让我们不要透露一点风声，如果出了什么事的话要我们自己负责。后来回到宿舍里，我在那里哭嘛，抱着同学哭。后来我刚想说什么的，那个老师就站在门口里望了我一眼，说不要再说了，快收拾行李吧，如果你慢的话我们就找不到车搭回去了，我们就要蹲街边了。他这样就跟我说。我们当时心里很糟糕找不到方向了，很迷糊。根据名片上的地址，我们前往寻找华南机电工程学校，然而只发现了一个紧锁大门的办公室，牌子上写的是茂名市茂南机电职业学校。通过与当地劳动部门联系，这所学校的真实身份才逐渐清晰起来。用这个名片里我就没有任何机构批判过。哦，就是在咱这儿登记的时候，他没用过这个华南机电工程学校。那他登记的是什么名字呢？根据劳动部门提供的地址，我们又开始寻找华南机电工程学校的校址。华南什么？机电工程。华南机电工程啊？没知道啊，我没知道，没知道。知道啊。最后，终于在茂名郊区的公路边发现了一处比较吻合的学校。校园里挂着华南机电工程学校的宣传资料，但是门口却挂着华南师范学校的牌子，学校里没有一个老师或学生。学校就是说假又不假，说不假又假。我怎么说呢？那个学校他在茂南区里面自插的，但是那个学校就是开一个办公室，就没有学校，只有办公室的。就是都知道那个学校呢，就学生都常常说我是技校生，那里去打工啊。他是原来的，他都不说拿他学校，他根本没有开班的时候呢，叫学生什么技师他们水平，叫那个什么技能的。他就是去把那一级的学生就去大的厂子打工，一级的学生就把厂子打工。我女儿就以为就是他，我跟那同，跟后来事情过后，我就跟那同学聊过，有同学说原来都不知道他的学校是那个是假学校的，都不知道。工厂的需求创造出了巨大的暑期工市场，而这些暑期工的好奇心以及法律意识的淡薄，又给了打着学校旗号的中介机构以可乘之机。在工厂、中介、暑期工这条利益链上，似乎都能各取所需。然而，这种不受法律保护的关系一旦受到冲击，暑期工无疑将成为最大的受害者。赢价供酒特约之设备能见度，由赢价供酒20年赞助播出。大驾光临，喝赢价供酒。
梁春梅和梁雨萍经历了这个暑假的打工，他们说以后再也不会去相信骗子学校，也不会再去这样的工厂打工。但是对于如何辨别学校和工厂的真伪，他们自己却还是说不清楚。或许对于未成年人来说，除了提供给他们一个安全和健康的成长环境，更重要的还是要教会他们如何来保护自己。我们这个年龄呢，如果去做暑期工，可能有些人还顶得住，有些人顶不住。我们毕竟是学生嘛，如果上夜班肯定熬不住的。我们尽管家里多穷，身边都有父母的关爱嘛，如果去到那里什么人也没有，自然感到很不适应。就你觉得这对你的整个人生来说，它是一次什么样的机会呢？有点可怕吧，不过经历一次也好，可以让我们有一个经验。总结一下，人生难免会有很多曲折的道路嘛，我们有以后我们要看好再走吧。接着为您播出的是东风日产凤凰全球连线。